印度的苹果代工厂突发火灾， iPhone 生产陷入停顿，起因居然是员工忘记关上一个小开关，连基本的施工安全都成问题，印度取代中国成为世界工厂的梦看来是越来越难实现了。当地时间9月24号，位于印度基奈的苹果供应商电子公司和硕发生了一场大火。当地居民称，可以看到火灾的浓烟席卷了整个工业区，大火直到晚上11点才被完全扑灭。根据消防员的推测，大火是由电路短路导致的。进一步的调查发现，起火根源是员工忘记把电器开关给关掉，最后导致了短路。还有人怀疑，这次火灾印度电力系统甩不了锅。印度供电品质参差不齐，而且经常停电，这次也可能是停电才导致员工没有发现电器一直开着。万幸的是，火灾发生在周日晚上，所以没有人员伤亡。但接下来周一周二的生产工作都停滞了，一直到周三才恢复生产。根据路透社的报道，一位印度官员表示，生产已经在分阶段恢复了，但是和硕的公司发言人拒绝透露到底是全部恢复了还是部分恢复。印度的政府官员表示，这并不是一场大火，和硕也把这次的火灾仅称为是火花事故，还补充说，火灾并没对和硕的财务和运营情况造成重大影响，不知道这种回答能不能让苹果安心。反正社长觉得一个开关就导致工厂发生火灾还停工3天，印度制造厂的安全情况实在让人不放心。印度的苹果代工厂安全隐患还没完全消除，又被曝光印度产的 iPhone 良品率只有 50%， 仅靠廉价劳动力手机都装不好，苹果看中了印度什么？印度作为全球最大的劳动力市场之一，在 iPhone 的生产组装中也扮演着越来越关键的角色。但是印度生产的 iPhone 的质量问题也成了一个备受关注的话题，与在中国生产组装的 iPhone 存在明显的质量差异。早在今年2月份，印度的媒体《地邮报》就报道，印度塔塔集团生产的苹果手机外壳有 50% 未通过苹果的质量控制检测。塔塔集团可是印度最大的公司，而且手机外壳也完全触及不到那些真正高精尖的技术，这样都能有一半不达标，足以说明印度工厂的产品质量多么糟糕。苹果在印度开分厂，想必是看中了印度那丰富的劳动力可以有效地节约成本，提高利润。但是这样一来，才 50% 的达标率摆在眼前，可以说完全是人为导致的巨大浪费，反而又让成本上去了。根据媒体的消息，这家生产手机外壳的工厂是靠着美国加州和中国的设计师和工程师建起来的，但是在建立之后就没有给当地员工提供任何培训了，这充分暴露出了印度在发展制造业过程中的短板。印度毕竟不像中国有完善的职业教育体系，大量工人可以通过系统的培训，在日复一日的实践中逐步成长为熟练技工，他们招收的员工以临时工为主，本身的劳动力素质也实在不够高，仅仅停留在提供廉价劳动力的层次必定是完全不够的。印度制造想追赶中国，但却几乎成了粗制滥造的代名词。印度制造想取代中国，还隔着3座大山。印度一直期望着能取代中国成为第一的世界工厂，虽然也是个新兴的制造业大国，但是水平跟中国还明显的存在着很大的差距。第一，中国拥有非常成熟和完整的工业供应链，各类的元器件和材料的来源都十分顺畅，可以为终端产品的设计和组装提供强大的支撑。相比之下，印度的上下游产业配套不足，很多关键的零部件还要依赖进口，这使其某些终端产品的成本居高不下。第二，中国有大量的熟练技术工人，操作技能和质量意识、安全意识明显优于印度工人，当然这也要归功于中国的制造业的高水平管理体系，还有专业的管理层能有效地规划生产流程，监督质量。但是反观印度，本来劳动力素质就不高，还居然连最基本的入职培训都没有，也太不把制造质量当回事了。第三，差距还体现在大的环境上，中国的各项基础设施都显著的优于印度，无论是电力、水利供应，还是顺畅高效的交通运输，都为制造业的发展提供了有力的保障。再比如说，咱们政府也高度重视制造业，会通过各种政策扶持鼓励高科技产业发展。对比一下，印度在基础设施的建设上还是比较弱的，想在这方面追上中国还不知道要等多少年。不仅如此，印度政府还经常给来印度开厂的外企使各种各样的绊子，想要成为世界第一的工厂还差得远呢。我是 X 情报员，点个关注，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的精彩视频，咱们下期再见。